欢迎回来，我们关心到的是感冒一直没有好的佛光山开山宗长星云大师，昨天因为咳嗽不止的关系，到高雄长庚医院看门诊，而他也住院。那么他虽然高龄接近90，但是他的身体的情况，那么最近是因为一次的小感冒我们慎重起见，还是建议他要住院这个调养2、3天。不过他因为行程很忙很满，那么我想他也这个也很有时间的压力，他还是会请假回到这个佛光山去处理一些重要的事情。但是他目前的情况相当稳定。而院长表示呢，星云大师呢因为太过劳累的关系，导致上呼吸道感染。那么因为考量星云大师曾经有2度的小中风，因此建议他必须住院治疗比较适当。不过呢，刚才他也提到了，今天星云大师因为行程繁忙的关系，已经请假回到佛光山了。